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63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冷秋微》。上集胡枫饰演李国雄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张英、林凤。二《含泪的玫瑰》，胡枫饰演凌翰，同剧合演的有谢贤、南红、杨业宏。三《苦海一言赋》，胡枫饰演李志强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张英才、李红、李香琴。四《天字间谍网》，胡枫饰演韩百翰，同剧合演的有曹达华、林凤、林燕、杨业宏、刘克宣。五《金屋相娇》，胡枫饰演陈建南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夏平、麦基、吴桐。六《漓江河半血海愁》，上集胡枫饰演陈仲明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刘克宣、乐公、石坚、林娇、张英才、于素秋。七《噱头世界》，胡枫饰演周深，同剧合演的有李鹏飞、林凤、郑君绵、麦基。八《欲界神魔》，胡枫饰演张德，同剧合演的有金影莲、冯宝宝、凤凰女。九《复活玫瑰》，胡枫饰演李心凌，同剧合演的有白燕、余美华、李鹏飞、李香琴、张英。十《老衬行大运》，胡枫饰演司徒泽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梁醒波、梁素琴、郑君绵、罗兰。十一《秋凤》，上集胡枫饰演凌子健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李红、李香琴、李鹏飞、张英才。十二《贤妻良母》，胡枫饰演吕永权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黎文、马少英、刘克宣、麦基。十三《难测女儿心》，胡枫饰演张家辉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欧家慧、李香琴、麦基。十四《追婚记》，胡枫饰演余振华，同剧合演的有方心、李香琴、郑君绵、贺兰、高明。十五《滴滴慈母泪》，胡枫饰演李小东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张英才、李香琴、余丽珍。十六《一对好冤家》，胡枫饰演林志雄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梁醒波、余美华、乐公。十七《瘦身太太》，胡枫饰演张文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李香琴、邓基尘、郑君绵。十八《冷秋微》，下集胡枫饰演李国雄，同剧合演的有余丽珍、张英才、林凤。十九《麦底算盘》，胡枫饰演白水，同剧合演的有张英、林凤、梁醒波、金影莲。二十《苦海一言赋》，下集胡枫饰演李志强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张英才、李红、李香琴。二十一《凤阁惊魂》，胡枫饰演李佐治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司马华龙、梁醒波。二十二《漓江河半血海愁》，下集胡枫饰演陈仲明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刘克宣、乐公、石坚、林娇、张英才、于素秋。二十三《妙人奇遇》，胡枫饰演吴宙，同剧合演的有夏平、梁醒波、麦基、李香琴、郑君绵。二十四《东江女霸王》，胡枫饰演方伟琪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江一凡、郑君绵、陈慧如、吴桐。二十五《九九九我是凶手》，胡枫饰演白剑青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娇、吴君丽、林燕、金雷。二十六《生死同心》，胡枫饰演张牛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李红、
余明、李鹏飞、吴彤。27、秋凤下集，胡枫饰演凌子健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李红、李香琴、李鹏飞、张英才。28、咖啡女郎，胡枫饰演赵德乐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梁醒波、林丹、李香琴。29、孤凤相初，胡枫饰演李少强，同剧合演的有李鹏飞、上官君卫、苗金凤、梁醒波、姜中平。好，胡枫嘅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。拜拜，明天见。